Astropecten aurantiacus 红冠海星的学名是 Astropecten aurantiacus， 它是星海星科的海洋海星，它原产于东大西洋葡萄牙至安哥拉和地中海。红冠海星学名 Astropecten aurantiacus 是星海星科星海星属的一种海洋海星，它原产于东大西洋葡萄牙至安哥拉和地中海。附加资讯，是海星科的海洋海星，它原产于东大西洋葡萄牙至安哥拉和地中海。红冠海星学名 Astropecten aurantiacus 是星海星科星海星属的一种海洋海星，它原产于东大西洋葡萄牙至安哥拉和地中海。 Astropecten aurantiacus 红冠海星的俗名是红冠海星或橘冠海星，它是星海星科的海洋海星，它原产于东大西洋葡萄牙至安哥拉和地中海。红冠海星学名Astropecten aurantiacus 是星海星科星海星属的一种海洋海星，它原产于东大西洋葡萄牙至安哥拉和地中海。 Astropecten aurantiacus 红冠海星的触臂数量因个体而异，然而该物种的平均臂数在12至16之间。